ดี๋ยวจะมีแบบ没关系，我来教你。那我们由雷凌教一下怎么用广东话打招呼。这边so quiet. Normally I talk a lot, but today I'm so quiet because I don't know what to say. Maybe you want to teach you. Healing, can you teach me some? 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係非常久，说得很好。那我们也用中文跟大家打声招呼，好不好？我们用普通话打声招呼。你好，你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是高大潘。玲玲呢？宝宝们好。大家很开心。宝宝不是那个包包，不是吃的包包。什么？你要给他吃吗？他吃他。未開始住，大家冷靜啲。Not yet. What is it they want to eat you? No. You look yummy. No, I said no. No, cannot. No, cannot. No. 好的，今天大家有没有希望看到我们两位有什么表演呢？什么可以小小許願一下在這邊？我也好遠的。稍後會唔會有什麼表演帶給大家？但可以先預告一下，可唔可以預告一下我哋一陣間有啲咩表演帶俾大家呢？打機？點解嘅？表演打機？佢表演打機，我表演食嘢。飲早茶。所以6點就起咗身，之後一起身就好想飲茶。咁你有冇飲早茶啊？沒有啊。因為落雨。他剛剛說他今天起太早。他想要喝早茶。不知道。有聽到嗎？沒有。他說他聽不到。ต้องถอดใช่ไหมเพราะว่าพี่ถอดเลย整下先係咪啊？或者你直接幫佢翻譯，你講一次頭先你講啲咩名？เมื่อกี้พี่บอกว่าคือวันนี้พี่ตื่นเช้ามากตื่นประมาณ6 โมงแล้วพี่ก็หิวเลยพี่ก็อยากกินติ่มซำอ่ะแต่พี่ไม่ได้กินติ่มซำ他說他今天起得很早6點就起然後他頂上了，然後想吃點心，那些頂上，然後不是點心哦，不是點心 ，no more ไม่ใช่頂上，冇點心，我的意思是說它不是點心，不能吃它，不能吃。我 get 到啦，終於都係呢個 get 嚟嘅，係啊，原來佢話你想飲早茶，食點心，但係佢唔係一個點心。哇！有啲難明喎，大佬。係咪啊？仲要係熱辣辣。康寧，你啲廣東話咁難明嘅。叉燒包。Why you look like 叉燒包 ？No。茶沙包。Yes, sweet. Sweet 啊，甜嗰啲。但係叉燒包都係有少少甜。哦，而家有啲咧係外面係有叉燒包同埋豆豉包。叉燒，I
烏尼，烏尼，烏尼，海帶。